好，那么立法院民进党呢，突然呢各委员会都变更议程，委员会不开了，为什么要集中来骂周万来立法院秘书长嘛周万来，而且要协询周万来哪去了？为什么不来呢？然后呢说藐视国会那韩国瑜呢怎么办呢？就发了一个公文，就说呢这个列席委员要依法你不依法我们不来的法律没有规定王宏威说呢，柯建铭是见招，是公报私仇所以呢要把司法委员会的这个议程突然给它改变了那另外呢，国民党说呢，就是为了大罢免来瘫痪国会，因为呢本来呢都有劳动部要报告的这么重要的这个部会，民进党把它取消了，为什么？就为了来堵这个周万来那另外呢，这个他们理由了，他怎么不能随便把你找来骂了？就是要来报告国会迁建案，立法院到底要迁哪里去？原来是一个国小预定地太小了的确不像个国会的样子那你看人家外国国会多么这个气派，多么堂皇我们的那个国会呢实在是小家子气，老百姓呢要来陈情呢，那个地方也很小，来报告怎么迁建搬到台中还是搬到中正纪念堂还是搬到高雄民众党团说柯建铭是想夺权了所以呢故意这样子你看还搞那个这种 wanted 通缉美国那种我要抓那个江洋大盗10大通缉要犯 wanted， 还要寻韩国瑜寻周万来，这都很侮辱人，很羞人。全世界国会大概没有这样子这台湾简直已经到了无法无天了，然后呢程度又很低那说韩国瑜呢，你发了叫做烫金价单，你发了一个价单来救周万来吴思瑶说立法院就无法无天了对，我们看立法院也民进党也是无法无天了那另外呢，这个韩国瑜是帮他请假嘛，所以呢，这个民进党就说呢，说把这个生命给他撕了而且说要移送，把周万来送去惩戒那今天呢，柯建铭又表演了，他就用这个程序发言讲了1个半小时，讲了1个半小时然后呢说呢这个周万来韩国瑜是毁宪乱政那结果呢这个林淑芬就你看这听着都烦死了，都要睡觉了，看到没有蔡瑜也在睡觉，林淑芬在打瞌睡，他只不过跟柯建铭说喝啦，柯建铭就火大了，你对去各位，你哪一国的那所以赶快其他委员说他台湾国的那林淑芬只好说好，你继续，我们看一下。带着放大版的韩国瑜韩文直奔院长室，民进党立委又要协询韩院长和秘书长周万来了。在不在？请假。当事人不在，只能无功而返。但绿委们这么冲，都是因为原本邀请周万来的专案报告，在开会前一刻被韩国瑜用一纸韩文给挡下。拄啊8:56分，大家有看了这张韩国瑜韩院长代替周万来秘书长。写一张批来，我是讲要互我的情书，大家拢有一张这张写的意思就今天我来。彩色版的韩文现场1人1张。韩国瑜说，由于立院扩迁建案已列为党团协商议题，本席为协商会议主席，扩迁建案议题自移于协商会议中处理，因此邀请本院幕僚长及相关单位主管一节未便出席，尚其谅解。文末有韩国瑜的签名，时间则是4月1号。4月1号既然压了这个韩文的日期，你为什么昨天不即行通知？当然，我们认为这样子的不来开会，院长的公文他来1张、来10张、来100张都没有用。民进党不满6点多集结的假动，最后被摆到，而在野立委似乎已提前获知，除了徐巧芯来关心状况，其他人都没出现。不过蓝营也指控是民进党为公投案教训周万来，才故意在前一天突然以国会迁建为由变更议程，甚至连其他委员会的议程都被迫取消。朝野议事攻防在韩国瑜出手下，周万来暂时顺利下庄。这人到底怎么回事我觉得是，你看周万来70几岁，号称立法院的活字典我觉得最主要的根源就是来一次那时候有个游志斌到我们立法院来，就是公民直播，然后呢让他们这个吴思瑶他们就觉得你怎么韩国瑜怎么做这样的处置？后来他的记者证也被吊销了，还是没有办法遏制这些人，所以你看连
摊了这个4天的这个院会啊。那时候呢，本来就是我们有一次是要开会到晚上12点，但是呢，然后吴思瑶他们就认为说这不对，应该到6点钟就结束。在这个议事的攻防、议事的规则上面，他们认为周万来的解释对我们的解释来说是比较 favor 蓝营的。不过周万来，我刚刚特别强调，他已经在立法院这么久了，他对整个议事规则都非常的清楚，包括这一次韩国瑜也发的这个函是完全是依法有据，根据我们议事规则16条，你如果要变更议程，你必须要提前2天。好吧，对不起，这个所谓的所有的这个变更议程没有到2天，还有包括很多委员会都是前1天才变更，这整个是乱掉的。所以你今天拿这种违法的事情来指责周万来，从以前的前仇到现在最近的，也不过是周万来给予我们蓝营很多人一个非常遵从法规的这样的议事规则，就惹到他们完全碰到的铁板，所以他们就是摆明今天就是在修理周万来的嘛，就拿了一个已经在政党协商已经讨论过的这个立法院的签件，拿这种完全不是理由，然后呢要求周万来报告，然后你看每个人，你看每个人那种阵仗，你觉得这种阵仗对一个70几岁熟知议事规则的来，你觉得这是符合这个所谓的这个分配利益吗？那更不要讲了。今天又用这个所有的剑招，我真的必须要去讲，整个国会被弄得乱七八糟，无非就是他们要找台阶下。我真的觉得民进党目前就是要找台阶下，你只要任何时间可以让他们，那我告诉大家，台阶下最好的方法就是下礼拜啊，警察不是我们这个要来做一个复议吗？我们势必要来做这样的处理。我只觉得民进党到目前为止，说实在的，柯建铭这个老柯啊，不断的绑架这个51席这个所谓的战队，我觉得我们还蛮高兴的。以我来说，你绑架他们在一边，我们就可以继续跑我们的行程，也没有跟你怕，就是怕这些立委啊。说实在，他们有苦难言啊。我告诉你，每个立委啊，巴不得我们去把这个主席台上面的这些立委清下来，他们要私下告诉我，你们公战我们都不会挡，就巴不得有人一个台阶可以让他们下来，下来之后大家可以恢复正常，该跑行程去跑行程，该做事的做事。可是你看我们的老柯就是绑架他，睡的睡。然后呢，被骂的被骂。我觉得老柯这件事情，我真的觉得他的很多的身心状况，真的有点，身为柯家人哈，还是替他感到有点担心。他柯家人，姓柯好吧？这个林淑芬呢，民进党立委，他只是说，你可以了，讲1个半钟头了，对不对？柯建铭说，你挑战我，我讲话你来挑战我，你哪一国的？你对起过挑战，你敢挑战我？来，世宝兄。我要提一下韩国瑜这些我收到了，因为我是这个会期财政委员会召委，他就讲得很清楚，这个志愿军讲很清楚了，要变更议程可以2天以前，他现在是1天，他在1天，所以根本不用去这个会啊，没省啊，所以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老柯最近的问题，我是觉得他可能有躁郁症了，还是那种大概因为他看大罢免没有那么顺利，开始焦虑，就是说，大罢免失败症候群，这个样子就很奇怪哦。他一个人讲1个半小时，一直供啊！他同党的人这样子，你把这么多人从6点开始哦，6点开始就大家动员在那里啊嘛不，你不分几块时间还供，付你点时间让别人讲也可以吧？他不是哦，他一个人讲啊，主席庄瑞雄也不主持，一般我们程序发言。3分钟，3分钟，最多5分钟好了，给你5分钟，给你超时5分钟，再超时多一点10分钟，差不多。萨利亚他讲了1个半小时90分钟，这个东西他在党团协商不是也常在这样讲？常这样，永远都是让今天民进党体会到了我们的痛苦。好，那最后一个我要讲一个很重要的，他已经停摆了4天，为什么？4次，为了大罢免啊！这个行政院长上台嘛？对，你可以想哦，你看今天人家要访问这个郭志辉。有电价事情过，你卖萌，他有什么权利啊？他以为他是郭志辉，他以为他行政院长、台上部长、台上行政院长，他人不要问啊！这个，所以你注意看哦，他就是老实讲，那个2大公投案有那么伟大吗？那2个公投案有这样子值得你们这样去弄吗？他们说没有用的。既然他讲没有用，我就一定要挡呢。这点我真不解，他们说公投案不没有用，怎么不行一大堆，国民党会出糗，那你要挡他干什么？对啊，他就是挡，就是要我的看法是这个样子，他准备瘫痪整个会期，所以这个会期就变成罢免会期。反正你搞什么，他都要挡你就是了。这个会期就变成一事无成，因为包括我们说还钱于民、还价于民，还有他们不是讲没有钱吗？要解冻啊，才有钱呐！你现在发现没有解冻，他们也有钱呐，所以这就在此证明
这个弄 gay 了，一切就是为了大罢免。而且因为他现在大罢免所以你看，他可能会失败，他焦虑。所以我套一个民进党的逻辑哈，说为什么哈这个蓝白要联合起来哈？那导弹，他说导弹就要摊贩立法院，摊贩立法院就中了中共的这个阴谋诡计，对，就听了习近平的话。那现在摊贩立法院是民进党啊，对这不是习近平他听习近平讲的，习近平叫他们摊贩立法院，他们就摊贩立法院嘛果然是好兄弟，不是这样子吗？哦，所以我才讲说，这个赖清德最好的朋友是习近平，柯建铭只是奉习近平跟赖清德的指示来瘫痪立法院而已。休息一下再回来。哦，记者要联访，所以联访就是很多不同的媒体一起访问一个人，哦，所以你前面看开了很多麦克风，哦，免得一个一个访一个访都很浪费时间嘛。那记者要访问经济部长柯建铭说不要理他们，不要接受他们访问哦，所以记者就炸锅了。你什么东西啊？你权力跟总统一样大，总统也不能这样讲，说不要接受访问了。总统敢当面这样讲吗？总统就私下跟他们讲说，哎，访问不要接受了。立法院不要去了，最多只敢私下，敢当面这样讲吗？哦，那郭志辉啊，这个就说记者要问他，水下你现在电价暂时不涨，暂时只是暂时，我告诉你，大罢免之后就会涨啊，暂时不涨。那因为水价还要再研讨，柯建铭说不会涨啦，啊，涨什么？对我帮你讲了，不涨了啊，不会涨，电价都不涨，水价涨什么？不会涨了。大概我们过后再说。柯建铭最近呢在讲话哦，王世坚是哪一党哦？然后呢讲这个陈冠廷，我要好好教你哦。然后呢讲这王定宇跟马文君、涂巧芯唱和哦，徐巧芯唱和，然后讲卢秀燕呢去回家当妈妈，卢妈妈回家当家庭主妇，然后呢去讲赖世宝呢，赖世宝跟我打赌。有10人被罢免呢，就把头剁下来啊！赖世宝说他不是这样讲哈，但是如果你把全部35个了是都罢免啊，你如果都能罢免掉，我再把头剁下来，没有说10个哈。那另外呢，傅昆萁呢，他要跟傅昆萁打架，说我双手让你，我拿拐杖跟你打啊，双手让他。然后呢，说林卓水什么台独理论大师，这不是匪谍，什么是匪谍哦？他反正谁都骂，而且都是匪谍，他的招就那一个，所以呢，联合报就说，柯建铭把你当谁喊的这样叫来呼去，叫你不参加这个不参加那个，郭志会不会怀疑人生啊？不会，只有部长做他都不会怀疑。那好吧，我们看一下，可以让部长回应。党团总召和总统一样，都是负责国安能力期。开国安会议的时候，总结的时候我有进去嘛。自曝参加国安会议和总统一样有保护台湾的心，柯建铭一讲半小时过去，看到郭志辉来了，赶快赶他进去。部长来进去啊，部长去成立买10个，我最动生气啊，那边海里买10个，部长成功。那刚有种来问我嘛，你以为他比较软，他会乱讲话啊？成功挡下郭志辉受访，接下来开始搜题。本来媒体要问的关税和水价议题，柯建铭说他来就行。水价这个时候怎么个让呢？先不用等报告嘛。啊，这不必都不必。一口咬定水价不会涨，但明明经济部还在演绎。郭部长是我们团队的，当然我可以用领导党团身份来回答。高铁是打断了部长的受访时间。我先来后到，好不好？讲完转头看到经济部幕僚还在那，担心郭志辉后来又受访，柯建铭当着记者的面叫狱请幕僚又再开战场。刚才跟部会，刚刚是有跟为什么要叫他不要来？你要打电话给部长，我访问他就打电话给他。所以您现在权力跟总统一样大是吗？我不知道，这个柯总召有柯总召的看法嘛，哈。那我们是实际运作的单位。水价涨不涨，依旧是以经济部为主。柯建铭自月帮回答，蓝营就批评不只想当院长，当院长。嘉宇
不然讲话小心一点，免得柯建铭说你是匪谍。来，这个柯总召过去有一本书叫《承担者》，所以我觉得他长期来确实承担了很多的这个国家的兴亡，这个责任感真的非常的重大，所以这个忧国忧民的情怀在他心里一直不断的这个累积，所以我觉得那个心理上的负担、身体上的负担都很重，所以我觉得大家应该都能够理解、能够谅解，就是柯总召在这个他可能总召最后一任，那他有很多未尽的这些想要做的事情，所以那个承担的使命感又特别的强。那遇到这些部会首长，他觉得说想要保护他们，因为毕竟郭志辉之前确实在媒体上可能有一些他觉得说这样子的发言被断章取义，所以他刚刚也说啊，因为海里啦吼，叫一根 Licky， 所以我觉得他都是好意，那大家不要去曲解，也不要去见缝插针。他骂林濁水是好意吗？我觉得他跟浊水大佬跟这个沈大佬其实都很好。大家如果沈大佬常常说他这个过年甚至还会去跟柯总召聊天，所以我觉得现在这老人家这边互相大吹够，有时候我们也很难理解到底是真的在吵架还是假的。好吧，那就。柯建铭啊，这段时间金句连连，我讲的不是金色的金，是惊讶的惊啊，太匪夷所思了。特别是他在挡郭志辉的这一场，第一个。部长来了，他竟然这样子公开的跟部长讲说啊，你比较软呐，哈，你比较软。他们，这个郭部长这样子被讲说你比较软，他还笑笑的这样走进去，你这个部长什么？一句话叫唾面自干，这简直开玩笑，而且他是很开心哎，赶快溜进去。对，你这个部长有没有一点点格调？你有没有一点点格调哈？这第一个，第二个，那记者就在问啊，我们要他回答。他说：“这个电价的问题呢，是国安的问题。好，然后呢，总统呢管国安嘛，总召也是管国安，总召跟总统一样，都是有一个种字。我的天啊！就是原来啊，在野党呢就讲说，现在这罢蓝委呢，就等于是要罢这个韩国瑜嘛，因为柯建铭要当这个立法院长嘛，柯建铭不是很气吗？是不是？我哪时候说我要当这立法院长？说是的。所以你们错了，他真的没有要当立法院长，你们小看他了，他可能要当总统，或者至少他要当的是行政院长。行政院长呢是可以是说，你可以要叫这个部长呢，在这个问题上面你可能不要说话，但是也不会这样子公开的给部长难看。他比较软，你不要讲话。这像话吗？今天呢，你这样但凡有一点格调，这样子被人家讲的话，我觉得你应该要递辞呈了，不是吗？来，郑宇。其实你可以看到就是整个民进党上上下下，他们已经群龙无首到没有办法要让柯建铭来去承担了。你没有发现吗？现阶段大家针对两岸国防相关的议题，大家全部都因为柯建铭他的整个乱象。跟他的可能失常的一些态度跟范围，却忽略掉了现在整个执政团队出现的问题。难道连柯建铭可以直接跟媒体的第四权说护航成功，这个是大众可以接受的吗？各位，大家都已经忽略掉了什么叫做护航成功。作为一个立法院党团的总召，可以直接说我护航部会首长成功。大家不会觉得很奇怪吗？也许你会觉得柯建铭的这些作为啊，大家拿来变成茶余饭后的笑话。可是各位啊，这是我们的立法院国家第一大院啊，我们的民进党团的总召告诉他，民进党团的总召权力跟总统一样大，整个国家乱了套啊，整个国家是这样子的吗？那难怪你看看环台军演成这样，然后现在。中共可以无所不用其极的来去侵略台湾，用各式各样的方式，包含你民进党还收拢了这么多的共谍，怎么回事呢？民进党你的抗中保台原来是这样子抗的。淑慧，我觉得最近很多人都在说柯建铭到底是老谋深算，所以来乱还是说他其实真的有一些身心症我其实一直在观察，我真的观察不出来就是但是他自己没有病识感他们民进党周围的立委可能要小心一点，毕竟他是执政党的总召，而且是万年总召手握大权如果他真的有一些身心症的话。
那还真的是国安问题哈，不是他可以影响国安问题，而是他这样的人呢，掌握国家的权力哦，会有国安问题啊。刚刚高嘉瑜说这是他最后一任总召，我很怕高嘉瑜晚上会接到他的电话，被他破口大骂。你是都是讲的，嘿，你是都是讲的，你凭什么讲我是最后一任总召哈？我是万年总召哎嘿，你是都是讲，你敢挑战我是最后一任哈？你莫安尼甲讲哦吼，伊要搁做议长，要搁做总统吼，啊拢无通啊做，伊就继续做总召哈，你莫安尼甲讲哈。你看他刚刚那个哈，不管是他在呼呼喝喝党内的哈，又或者他保护部会首长。请问一下，你有听过部会首长需要一个立委来保护吗？那只能说这个部会首长不够格了耶。这个部会首长是个妈宝吗？而且他是台湾最重要的部会之一，经济部长。一个经济部长连水价要不要涨不敢答，连关税大战这件事会不会影响台湾不敢答。明天就是明天。川普就要宣布他的关税政策了。那今天台湾的媒体要去问我们的经济部长，我们有什么应对政策？这不是很理所当然的事吗？可是我们的经济部长刚刚有没有看那个画面？柯建铭说要保护他的时候，他是面露微笑，非常开心的，觉得好嘎仔，然后马上钻进去立法院里面呢，他是溜进去的耶。他非常开心，说有个柯建铭当他的挡箭牌，所以柯建铭不该当这个事做这个事情，而我们的经济部长也不该溜进去。所以我们现在的立委到底是什么样的立委？我们的部会首长到底是一个什么样没有担当的部会首长？这才是我们现在的官场现形记。哎，反正我们这个官员就突然想到一点。老共说，他这演习已经逼近台湾12海里了。对，我们国防部说没有24海里。那到底谁骗？总是有一个骗人嘛？谁骗人？难道我们两个的度量衡那个对啊是不一样的吗？证据啊，到底是怎样？对不对？这不是很好笑吗？所以问一下，到底是12还是24？讲清楚啊！休息一下再回来。然后立法院呢找这个国发会啊，到立法院啊，那这个刘敬清国发会主委在备询的时候就说我们党团怎么样？啊，你是政府官员呢？那什么我们党团？而且国发会以前是算是经建会它的前身嘛。对。以前不得了，算小内阁哎。是。我以前也是这个他们的这个委员，环保署长。我那个开起会来，国家重大的经费建设都在那边讨论通过才可以，超过一定比例的预算啊，就居然是我们党团，你到底搞什么？你是党国不分吗？你什么你党团啊？我们看一下。我们党团认为这是一个违法的会议。你们党团又讲这什么话？你今天来这边，你叫做你们党什么话？我要提醒一下，过分了。依据我们党团国发会主委刘敬清彻底惹怒在野党团，让原本愤而离席的民进党立委赶紧回来助阵。要不要先道歉？这个是第一件事情。这个是第一件事情。没有听到他刚刚讲什么，请你了解他刚刚讲了什么。你现在也在凶我全程。有这么玻璃心吗？立院国发基金调查委员会主席黄国昌强调要讨论如新跟联合再审弊案，但绿营指控这根本就是违法会议。王义川更是炮火连连。似乎委员们也都没有去看那个会议资料，在没有看会议资料的话，你有个灾啊，你有个灾啊，你有个灾啊。什么叫似乎啊？你有个灾啊！你推论别人的行为，这是你主要的作为吗？这边花哥，你不可以这主席啊！只是黄国昌隔天继续批评，点名蔡玉、吴思瑶、钟嘉宾和王义川4人，说他们护航遮丑、闹场、泼脏水，甚至威胁刘敬清不得回答问题，让他大酸不要怀疑民进党护航弊案的决心，还调出签到表打脸民进党立委。民进党的立院4宝，极尽护航之人士。就是要帮民进党政府遮丑，不要甩锅民进党。立法院的违宪3宝之首就是黄国昌，不要为自己一再违宪的行为找台阶下，似乎开启朝野新战场。要拉远一点，好吧？吴思瑶说是违宪3宝，但是呢，黄国昌说呢，这护航4宝蔡于吴思瑶、钟嘉宾、王义川了哈。而且他昨天骂王义川，他说你都没有看调查的资料，你就来批评王义川，你怎么知道我没看资料？
然后黄国昌说：“我有拿签到簿啊，那没签到啊，你看什么资料？签到才有资料啊。”哦，那而且呢，这个王玉川说国发会你报告就违法。那黄国昌说你恬不知耻，你到底在掩护什么？为什么要掩护啊？那另外呢，说如新啊，如新是一个纺织厂吧啊，说呢联手中国的官二代，坑杀国发基金哦，然后呢去诱骗股民呢，有这个投资130亿，结果呢绿能联合也是呢违法套利2亿6千万啊，然后呢说很多委员都没有去开会，然后呢外部专家其实反对。但是呢，他们还是这个投资那个也投资哈，比如联合再生啊、如新啊什么哈，还是投资。投资以后呢，国发基金就亏了，所以他们立法院就要来报告，然后民进党就护航，不要报告，不要报告不要报告，报告有什么关系？为什么不要报告呢？你要护航什么东西，不是很奇怪吗？来，志宝兄，这个我们要国发基金投资的企业来报告盈亏，这个很正常啊。退辅会底下也有几十个他投资的事业，我们也是专门报告，请他来报告。一样，卫福部底下也有啊，交通部也有国营事业啊，来报告盈亏，有什么问题呢？有什么问题？为什么报告就违法？为什么？这是为什么？因为他们想要藏一些东西嘛。因为这里面特别提出2个，如新跟这个绿能联合。如新啊，你要注意哦，国发基金投资了14亿，亏了12.38亿，股价从1股18.6原来跌到2块1块而已。变成现在是3块钱左右，这样的东西难道没有鬼吗？而且你看他过去15个评审委员，这里面就有6个请假或者代理，就剩9个哦。他是强行通过，马英九政府3次退票，在北沙里啊，专家评估不可以啊，蔡英文也退票，不行了，不行了，不行了。为什么现在就可以？为什么就可以？大家在查这个东西，这个天经地义，这是我们监督的范围，怎么会说监督一个国发基金底下投资的事业就变成违法报告？现在民进党是整个党，我是觉得，因为柯总统本身就疯了，他的党团也就疯了，就是你想要监督政府，你就是这个习近平的意思。这个中南海的意思就变这个样子，他把它无限上纲啊，就堆叠。因为老柯心目中只有打罢免，所以这个蓝白做任何事情，就是什么？就是唱和中南海，就是要把国家搞乱。都按那逻辑这样子，用这个什么叫什么一筹遮什么？还是100遮三，100遮百丑了，就变这个样子了啊！他就是用一个大帽子。抗中反中，然后把所有的弊端统统盖起来。我觉得很可惜哦。当然，我当然觉得说这个刘进清不应该讲说我们党团啊是不应该讲出这句话。可是因为大家讲的这句话就被大家就互相以这句话为焦点，然后整个给模糊掉。我觉得黄国昌今天排这个东西，如果你能够好好的审这个联合再生，好好审这个如新，然后呢告诉我们就说你为什么14亿的投资竟然会亏掉几乎90%？这不是只有这2案呢。过去在蔡英文时代的时候，国发基金投资了多少海外的都。很多呢，但问题那时候在野党人比较少，没有办法一一来。就你看今天好不容易排除这个案子，大家反而为这个政治议题有点模糊掉。当然，我觉得刘进清不应该是讲这句话，可是我更在乎的是说，你如果是追究下去的话，里面部分可以透过质询的方法一点一滴把它揭露出来。这是过去我们在野党没有办法做的。这次黄国昌当主席，终于可以来做这样的事情。我说实在的啦，刘进清我也不能理解啊，他之前还蛮正常的，不管在这个学界在任何地方。其实大家对他的风评其实是可以的，怎么到这个地方，整个脑真的人一律这个脑袋都不太清楚了，而且他也承认哦，这个国发基金是有很大问题的。他讲出这个大问题，不是就是要开始吃诚实豆沙包，可以赶快继续的吗？就你看那几个小丑，我就觉得我们立法院现在目前进来的几个啊，就是那种名嘴当这个丑化的这个，在我们立法院里面，永远只能从这个程序啊，你包括你就违法，你什么什么，至于它里面什么内容，没得看，然后只要你。拿到1点多就可以到那个电视台去里面无限的放大，那好不容易有个地方大家可以好好来审。我说实在的，我虽然对于刘进清的这件事情我觉得不以为然，他不跟他脱口讲出这句话，可能代表他目前为止所处的环境里面只是党国一家，不小心讲出真实话。但是他也承认这个问题。如果你能够承认这个问题，然后透过我们这样一点一滴把它抽丝剥茧，能够讲出这背后的这个阴谋，能够讲出背后这个国发基金里面这么多的问题。那不是一件好事吗？所以我个人觉得说，这个应该还在继续追啦。
立法院的院会已经被民进党瘫痪了啊。然后在委员会里面呢，委员要针对这个目标非常的明确嘛，哈，国发基金的投资，你到底出了什么这么大的问题？这样子的国发基金去投资，然后亏了这么多，这真的是在掏空台湾啊！连这样东西也不能问，就说民进党他到底在怕什么？他到底在挡什么？他到底在拦些什么事情？这里面呢，是不是还有更多臭不可闻的事情？害怕被大家知道，否则为何要如此的用力啊，去拦阻一个正常的查弊案？就民进党现在的手法，比如说包括他瘫痪院会，他瘫痪院会呢，就是要瘫痪到。所有的这些的中间选民，甚至于连蓝营的支持者呢，都感觉到非常的厌烦哈。就是如果说今天，蓝营的委员为了要排除障碍，接下来呢要用警消的，就是加薪的这个事情，因为要提复议案了啊。然后蓝营要排除障碍，要替这个警消呢捍卫权益，要否决复议案，他就必须把他们现在在立法院那些的灵堂的设置给拆掉嘛，如他们所愿。对，那你这样子一拆掉之后呢，然后你就会就难免就一定会有冲突嘛。那有冲突的时候呢，绿营呢又在那边大做文章。然后我觉得蓝营的支持者真的要好好的检讨，真的是一群呢，真是没用的绵羊哈。就说今天呢，他们就是为了要让这个立法院呢能够议事能够正常的运作，而且是要捍卫这些警消人员的这个权益。可是等到立法院一闹，民进党那边一骂了之后呢，他们又会觉得说，哎呀，不要，这个不要这样子闹事，这样的冲突不好，这莫名其妙，蓝营的这个支持者呢，一天到晚在那边批评说，绿营呢，当家不闹事嘛，哈，那然后又在批评国民党呢，现在作为最大的在野党，又没有力量，然后国民党呢要采取一个比较强的一个抗争手段来排除意识障碍，是帮你们大家争取权益耶，你们会觉得说啊，这样子不好，这样子不好，国家会很乱，那到底是要怎样呢？所以说呢，这就会使得呢，绿营呢，他在采取这些手段的时候，它非常的容易嘛。他只要在立法院制造冲突，他就很容易就去扣上蓝营立委的大帽子。任何的举动都是阻碍行政运作，都是在帮这个习近平呢作为在地协力者，都是让这个台湾国的赖清德呢不能够好好做事。在这样子的一个关键的时刻里面，如果说蓝营的这些支持者还不能够出来去支持大罢免的话，你就是纵容啊，就是纵容绿营的这套逻辑，让他们能够成功嘛。我2018、2019的时候，我对国发基金非常有兴趣，所以我曾经一家一家去查过国发基金投资的公司哦。那几年我就觉得国发基金投资公司都好诡异哦。大家知道国发基金投资的公司应该是文创或有研发潜力的哦，那应该是比较重要的公司。可是那几年我查到几家公司就非常有趣，譬如说他们曾经投资过，大家还记得前教育部长吴茂坤，一个很争议的人的一家施配公司啊。这家公司是吴茂坤偷取东华大学的专利来自己成立的一家公司，这样的一家公司也可以得到国发基金的投资哦。他偷学校的专利，然后来莫名其妙成立一家公司，也拿到国发基金的公司。那还有一家公司哦，叫做华源生活科技。这家公司国发基金居然只投资了1000多万，一家莫名其妙的小空资，然后国发基金投资了1000万，到底要干嘛呢？不知道。然后刚好这家公司啊，我们这个经济委员会里面哈，之前常在经济委员会叫苏正清委员呐，也有买他公司的股票。可是这家公司是干嘛的呢？不知道。那国发基金投资个1000多万干嘛呢？不知道。哈，这对国发基金到底有什么帮助呢？不知道。好，所以国发基金就是在干这些事情。所以我真的非常，如果现在还有特侦组的话，我根本觉得是特侦组应该去查国发基金。那既然已经没有特侦组了，我们现在也不太相信我们的司法检调啊。所以立法院如果可以成立一个特别调查委员会，去查国发基金这几年来你们到底投资了什么阿萨布鲁？它叫国家发展基金哈啊，就它投资的应该是对国家有帮助的、有用的产业嘛？你去投资一家什么名不见经传的公司，什么生活科技公司，1000多万，请问一下，这笔投资到底是要干嘛呢？而且还不准问，而且国发会啦。国发会是国家很重要的部会，就是啊，而且在现在而且大家知道嘛，就是国发会就是台积电的股东啊，就台积电不是台积电的董事6%，台积电的董事。
可是呢，我们这个刘进清主委呢，对于台积电要到美国投资1问3不知。好，然后呢，现在川普呢任意加价，我们本来就是投资1600亿，现在变成2000亿美金，现在变成3000亿，那到底未来是怎么办？明天变5000亿了。所以到底怎么回事呢？我补充一下，那个国发基金投资1000多万那一家倒了。是不是苏震清？你看跟苏家权，如果全赚钱也罢了嘛，对，每一家都倒。苏震清就是苏家全的侄子嘛，对不对？所以就说等于是说你在对于绿营的关系很友好的，你是要怎样？是当做天使基金吗？是要让他们去捞了什么样的钱，捞够就走嘛？哈，天使基金还会赚钱的，所以这是非常的奇特的哈。在川普呢明天很快就要公布这个税啊关税的事情，现在大家都搞不清楚的时候，我们国家在这个档口上面，你未来的重点的产业发展，你要什么样才能够积极的补上这个台积电到美国的空缺？我们是不是会有产业啊，整个产业链整个外移的危险？你下一个的产业在哪里？这国发基金什么时候说不出来，连弊案也不让查，这什么部会啊？休息一下再回来。好，柯文哲终于动手术了，好，结束了，而且呢，找到一个结石1乘以0.5公分，说还要留院观察1天，因为刚手术完啊，不能立刻出院啊。那问他太太说，也是医生啊，30几年的医生，台大医科毕业的。柯文哲到底开什么刀？陈佩琪说，我也没有人告诉我开什么刀，我也不知道，都不知道，家属都不知道。然后呢，所以柯美兰就生气了，她妹妹就是说，这个国家疯了，一个病人去动手术，你总是让他家人知道他怎么回事嘛，对不对？不管怎么样动了手术，这总是一件大家关心的事，他家人啊，不让他家人知道。所以呢，这个沈正南意思就是说，开手术有4道门禁，进去就要开4道门，而且呢，不能带手机，不是被关不能，被关当然不能带了，医生也不能带手机，而且呢，认为看守所提供的医疗水准跟一般的医疗院所是很难相提并论的，是啊，它里面设备什么怎么能跟医院比嘛，那另外呢？这个民意就说呢，是不是用结石来串供？血淋淋的结石来串供，否则你怕什么呢？为什么不敢讲呢？我们看一下。开始哟。主持教育还好吗？穿着蓝白北锁外套和蓝白拖，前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抵达台北医院，表情相当憔悴。会不会希望佩琪在旁边照顾你？背上手铐，没上脚镣，柯文哲坐上轮椅，双眼水肿。面对问题，因为人在禁见中，柯文哲通通没有回应。经过45分钟，手术结束，又在恢复室待了大约1个半小时。民众党前主席柯文哲进开刀房后，妻子陈佩琪在恢复室外等待，对于病况的担忧，眼神难掩内心的着急。听着病况点点头，但是在这之前，对于整个麻醉方式、手术状况完全不知情。在我们的卫生医疗法方面规定，接受手术的人跟他的亲属都有权利知道他要动什么手术，为什么动手术，麻醉的方式跟复原的方式。被羁押的时候，他这个医疗上面的人权完全消失。回顾这几天，台北看守所对于柯文哲的病况回复：3月29号接护就医，但评估后没有达到留院标准，晚上11点57分回到台北看守所。31号监测生理数据正常，安排检查规划。4月1号戒护回诊，中午又回去了，而到2号突然说要开刀，这样来来回回，家属气炸。不止陈佩琪，连柯文哲的妹妹柯美兰接受平面媒体采访时也震怒地说：“这个国家疯了吗？炮轰台北看守所究竟要开的是什么刀？如果水肾是第几期？这次开刀有没有全身麻醉？为什么主治医师没有办法告诉家属？台北看守所一句话，家人觐见，家属竟毫不知情的被告知要开刀，质疑这是台湾医疗该遵守的准则吗？”好，那么今天呢，医院是说了整个花了45分钟，用雷射把这个结石呢击碎，然后取出来。来振宇。哇，坦白讲我的印象中我还停留在北所说柯元身体恢复良好。所以其实真的不禁让人家想要问一下整个现阶段柯文哲无罪推定的状态之下，
他还是一个无罪推定状况之下被你们羁押在看守所的一个中华民国的公民。请问一下，台湾的司法环境以及台湾的医疗环境是这样子对待一个公民的吗？我想要请问一下大家，如果今天在前2天还告诉你他的科源复原良好的状态，结果需要2度、3度介护就医，结果我们最后接收到的是要立即开刀，北所可以跟我们说清楚吗？在这样社会瞩目关键的一个案件，跟所有第4权睁大眼睛在看的一个，大家可以看一下，如果今天他不是柯文哲，请问一下，整个司法体系已经北锁，对于所有在看守所里面的每一个人的医疗人权，难道都是这样吗？我今天认为柯文哲今天他承载了非常非常多的一个重责大任。为什么会这么说？柯文哲今天被关注的也是每一个中华民国国民。假设他今天是被罗织入罪的状态之下，柯文哲他今天是一个试金石啊，他去告诉大家，现在整个司法体系是可以如此对待一个还未申审定谳的一个公民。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的在民进党执政状态之下的司法单位是这样子对待我们的国人的。但是可笑的是，真正的共谍20万交保，逍遥法外。被判刑30年的也可以大拉拉的自由自在的。那我想请问一下，我们所有的国人可以了解一下，整个司法体系难道真的是这样子来对待所谓的执政党的政敌吗？如果是的话，那真的很可怕，台湾司法的信誉也真的是荡然无存啊。有3种可能了哈，一种是故意打压柯文哲。就是应该看病，应该怎么故意压，说他都恢复良好。一种是这样，一种是呢抬高柯文哲，一般人还没有这个待遇呢。柯文哲是不错啦，还给你送去啊，一般人再痛死你吧。第3种是柯文哲跟简单一样，不管怎么样的情况，这都很奇怪。如果特别打压柯文哲，当然不对了，你怎么可以对柯文哲这样子？那如果柯文哲已经是对他好了，或是一般也都是这样，那一般的看守所里面的人犯，甚至监狱的人犯，太惨了吧？你基本的医疗权、基本的人道总要尊重嘛，不可以这样子的。所以我觉得你们立委都应该关切的。当然，尤其民进党的政治人物，很多以前都被关过，陈水扁什么都关过。那你们都被关过，你们不知道情况是这样吗？对不对？陈水扁没有当总统以前也被关过啊。那你们都不会去关出来就忘掉监狱是情况，专出来就忘掉看守的情况，都不能去帮这些争取一个。他们当然中间很多人都是。罪有应得啦，应该被判刑。有些人冤枉那是另外一回事。他们在看守的时候还没有定谳的，还不确定的。但是不管有没有定谳，他基本的人道、人权、医疗的人道总要顾虑到嘛，不是这样子吗？现在这里我一直有个问题的，不知道珍妮知不知道啊？他要手术，这样的手术要不要家属同意？这也是我们大家很疑惑的，因为这一般来讲看起来，包括他的妹妹，包括这个他的老婆，那个样子听起来感觉是没有的样子。我就觉得说，天哪，这是一个手术。我们来讲的话，一般来讲小手术都是要家属同意，要驾驶签字，好歹老婆要签个字吧，老婆要知道吧。不管有没有开刀都要，这是手术，不要忘了。自己清醒的情况下，自己不可以签吗？这个任何时候或者你自己签或者怎么样，我觉得这一道为什么他们家属会讲这个话，我觉得情有可原，或者是大家可以谅解，就是说这个事情为什么我们都不知道，因为他要动手术不是说100%都没有问题，虽然说即便说这个都没有问题，可是你怎么知道他动了以后后面有什么后遗症？你敢不知？肾结石可大可小啊，这里面应该是安内，而且他有水肾。它水肾的程度到底是轻的、中的、重的，基本不让摘。这个东西来讲，这以2个医生，他的妹妹、他的老婆都是医生的情况之下，当然会很在意啊。好歹你让我知道吧，即便不要签字，让我知道总可以吧？
因为柯文哲这个是2.5公分以下的肾结石就可以用这个体外震波的碎石手术。那做这个手术的过程还可以听音乐，然后让患者放轻松，然后用这个震波把这个碎石嘉宇，你会不会太美化了？然后我是看那个医疗相关的手术的 SOP 是这样写，然后最后就是请患者多喝水，把这个碎石排出。那当然这个过程中可能对柯文哲来讲，他自己当过医生嘛，所以他可能也比较清楚这个过程，可以让他痛成这样，就代表说确实是非常的辛苦。但是我觉得刚刚所讲的羁押被告的医疗人权是不分你的身份都应该要去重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蓝绿白或者在立法院可能应该要去重视，因为毕竟无罪推定，在这个过程中他在看守所里面所受的待遇等等的各方面的环境有没有符合人道等等，我觉得都应该去改善。我觉得民进党最爱说他们是最重人权跟最重人道关怀的，就你看以柯文哲的案例来说，你可以看到刚刚的画面当中，他光是走下来那个表情痛得不得了，那一定是非常的痛的，不是他的石头的大小，而是卡的位置。你可以让他，我也跟真宇的疑问是一样嘛？为什么之前告诉我们一切安好，然后还指出8颗止痛药是完全不符合事实，然后过了1天之后就告诉我他要紧急来给我开刀，那这中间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也没有给一个清楚的交代，不服不义原则啦。我真的觉得对柯文哲太不人道了。我去那个法务部矫正署那边查哈，他的确啊是说这个他去，因为他现在是因为在看守所他已经没有办法治疗了嘛，所以送到这个医疗院所去的时候，他讲说是病情需要时，机关会通知家属前往探视，所以这一切的裁量都在这个看守所啊。